我对仔女望住我，爸爸你好搞笑啊！我从来未试过做一啲咁捻作状嘅嘢噶。当未惯静默，静得静到心跳竟加倍紧张，未信自在在于天山天阳，难以若性强。杀入战场，最终习惯为着猎取一身盔甲，竟不怕损伤。为了梦幻日子得到保障，用噩梦结账。乌托邦贩卖血汗，谁比谁越来越想？乌托邦那猎物也是猎人，打破了树林，浮在半空，寄生货柜箱。谁明白这意象？六月飞霜，个个笑得哀伤。谁又会鉴定谁正常？不知替哪个着想。欲求未满，剩下砒霜，当在执分享。犹如测试得上月亮，谁有胆跳上这世间下场？即使你跟我比斗已极平常，要将得敢与天格斗才是榜样。开天辟地之歌，轰轰烈烈大合唱。如何凭人力捆绑一刹夕阳？如何凭财力去扭转天亮？醒白掌，习惯了这一仗，谁又再叫嚷？六月飞霜，世界怪得夸张。谁又去决定谁正常？不知哪个有热想，未曾尽兴，剩下砒霜当配方分享。谁来斗胆干先胆会断肠？谁有胆去相信破击立场？人人一把口，一百种真相，谁输得漂亮？最悲壮的笑亦正常，哪一个可发育正常？即刻用 View TV App 同上 View.TV 免费重温，更多精彩节目任你选择。